怎么？人命不如一辆车金贵，我就是要收他的车，我还想杀了他呢。我爸失踪了那么久，他把脏事全推到我爸头上，不就是让这个有钱有势的爹吗？自己呢，照样开公司，喝酒，睡女人。我那天就是想看看通知书是不是真的，我没想干嘛。我不希望因为我影响了你的前途。关于你退学的事件，我一直很内疚。是我没有处理好跟你的关系，我愿意尽一切努力弥补你。全班最虚伪的人就是多罗，一天到晚不想学习的样子，背地里灯都开到半夜。是陈岭要找他的车，我就是帮他一把，反正我们的仇人都是同一个。早知道不是那么早的。多少几个？不是千禧年吗？他们放的烟火，有我放的贵吗？有什么好庆祝的？真以为过了1000年，世界就不一样了？厕所阴沟照样臭，该龌龊的还是龌龊，蝼蚁还是蝼蚁。我爸就是想让我过得好一点，他做什么事？还不是徐艺逼的，我爸老老实实一辈子，他就犯了一次错，他就是坏人了。谁呀？谁家的女孩子走路不看路啊？张经理那天晚上去干什么？他哭成那个样子，肯定有古怪。
周洛背后有什么猫腻。周洛绝对有问题。正当防卫没有疑点，大桥案、福利番案都跟南亚没有直接关系，烧车的也是陈林和刘勋，这个案子我没法查下去了。明天我就去跟队长说。你真的觉得南亚是正当防卫？现在事情已经很清楚了。徐毅现在拖着2条人命，兰雅要离婚呢，拿狐狸环的事情做威胁。其实兰雅不知道，府里面还有一个刘长水。徐毅人不着急啊，人都要逼到墙角上了，谁都要疯掉。从动机上、结果上都说得过去，还有目击证人。李帅，我以前是不是对兰雅有偏见喽？兰雅命苦，受了那么多委屈，都不知道到哪去说。你以前跟我说过，同情是一回事，事情的真相又是另外一回事。我们警察不负责同情。你想说什么喽？我看了所有的笔录，周洛是在当天的晚上11点40左右离开的江边，约是在12点50左右回到的江边，然后送婉婉回家，目睹了整个杀人的过程。大概的时间是1点10分，这中间他有大概1个多小时的时间无法成立。李艳真的是钻牛角尖呐！谁要干什么还能保证有人陪着呀？但是周若不同，他是唯一的目击证人。老陈，你以前问过我一个问题，我现在也想问问你，你有没有觉得徐毅的死跟胡立帆的死有某种相似之处呢？那是因为之前陈林一口咬定徐毅是答应离婚的，现在陈林这么一说，所有的逻辑都顺了吧？那周洛呢？他被学校开除的事情呢？不，一个人被开除了就不能当目击证人呐！你这个人呐，我说他是谋杀，你又说是正当防卫，现在各种理由都齐全了吧？哎，你又不依不饶。其实你不知道，我比谁都更加希望这是一个确凿无疑的正当防卫。你跑過幾次拖啊？都幾次㗎有。咁係咪次次都一樣咧？咁唔一樣，梗有啲唔一樣㗎。就係咯，所以我就覺得係愛情其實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不過每一次一定有啲嘢唔同。愛情有啲嘢就係嗰啲嘢先係特別啊嘛。咪呢兩個人咁後生，等於好生活嘛。即係後生嗰時嘅都係愛情，係咪特別簡單咧？
林警官，这就是我们的主教学楼，何主任的办公室在3楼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你好，请问是何主任吗？啊，我是。我是宜山县刑警队的林方禄。哦，好，请进，来，这边坐。我这次来呢，主要是想了解一下周洛退学的真实原因。他这次又怎么了？又闯什么祸了？没有，他是我们一起案件唯一的目击证人，所以我想对他了解的更加全面一些。他是并队吗？是这样，对于他这件事呢，当时我们学校的领导已经达成了一致，关于他真正的退学原因，不再向外提起，也算是给这个孩子一条退路吧。所以呢，喝茶。你放心，这件事情呢，我们肯定是会保密的，也不会影响到他升学。周乐这个孩子吧，从本质上来说呢，是一个好学生，平时成绩很突出，也没什么坏毛病。可就是吧，他做的一些事情，对学校的影响太不好了，所以我们呢，只能这么处理。是跟他有关系吗？你怎么知道？他叫杨梅，是我们系理论力学的老师。不过这个人的性格呢，比较冷淡，年近40了还是单身，平时跟同事呢也不是太亲近。对班上的大多数学生呢，他也都是清淡交往，可唯独喜欢和照顾这个周璐，经常呢让周璐去参加一些研究资料的翻译工作，甚至是校外的竞赛和研讨班，他都点名让周璐去参加。就这样，一来二去呢，2个人过往甚密，这就引起大家的议论了。有人甚至说，他俩有不正当的关系。那他们有吗？哪儿有啊？经过学校的调查，这就是无中生有、以讹传讹的事儿。可是当时呢，谣言四起，我们也找了杨梅老师，他选择了离职。可是这个周洛呢，他不能同意学校让杨老师离职，冲动之下就闯进了系办公室。我觉得这事必须严肃。你们不能开除杨老师。周洛，谁让你来的？莽莽撞撞进来，你想干什么？你们不能开除杨老师，他做错什么了？周洛，请注意你的言辞啊！做错了什么？如果你们真没做错，行得正坐得端，人家为什么会说你们俩，不说别人呢？我解释不清楚，但是我坦坦荡荡。坦坦荡荡？你们出了事儿自己不反思，还在寻找借口。你们那些事儿，以为人家眼睛瞎呀？你血口喷人！我们做什么了？做什么了？我们已经接到举报了，你们就等着处理结果吧。走了。上，快点儿！来都来了，你诚恳一点啊！师傅，张老师在了。并没好不见客。哎，师傅，看来都来了，这些营养品都是精挑细选的。今天来，周洛就是想和张老师道个歉，诚恳地承认错误。谢谢师傅。走啊！老张，你2个学生来了。张老师，您好点了吧？张老师，这些是我们给你买的。张老师，他知道自己错了，特别后悔，痛彻心扉啊，就觉得非常对不起您。我不用，你回去。不是天不怕地不怕吗？你有本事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啊？本来就那么点破事儿，让杨梅滚蛋不就完了吗？你非得在他面前逞英雄。现在好了，你们俩愿意咋出就咋出去。走了，张老师，对不起啊。周洛，
你什么意思？你还想打我？对不起啊，张老师，对不起，什么人呢你？走了，你给我站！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赌什么气呀？你来都来了，听他几句骂怎么了？这个人的脑子和嘴都是脏的，我听不下去。不是就那几句话，你左耳朵进右耳朵出不就完了？本来就不想跟他道歉，他不配。你管他配不配呢？大学你不上了，不上了。周洛，你这个时候你怎么表现那么像一个傻子呢？总之我就没办法跟这种人低头。这样的大学，我不上也罢。你，周洛，那一拳啊，打的是够狠的。虽然说张副主任当时这个言语呢，有一些那么不是太中听，可是这个周洛的反应也太过激了。不管怎么说吧，张副主任都是他的老师吧，他又是动手在先，而且还拒不道歉。然后呢？学校把他定性为殴打老师的恶劣事件。我们做了半天张副主任的工作，最后决定给他一个严重警告处分。可是前提条件是呢，周洛要写一份深刻的检查，并且要向张副主任道歉。他宁愿被开除，也不愿意道歉。是啊，这个孩子的脾气太犟了，他一直就不认为自己做错，所以后来学校决定给他开除协局的处理。那他为什么后来改成了并退呢？因为他母亲呗，你知道，可怜天下父母心嘛。他母亲知道这事以后啊，就连夜赶到了学校，在学校四处奔走，哭哭啼啼，到处央求。鉴于周洛平时一贯表现良好，校领导呢最终还是决定网开一面，也不至于断了他的后路，所以也就答应了他们并退的要求。另外呢，也不向外公布这个缘由。周洛的事儿呢，大致就是这样。那张副主任在吗？我想跟他聊聊。他就算了吧，你看，周洛把他打成那样，还死不低头，到现在这事儿都是他的心结。要不你看这样，你要是有什么疑问呢，不如直接问杨老师吧。啊，我帮你打个电话。我到上海执教，是因为我丈夫在一次车祸中骤然离世。事发突然，我一时无法接受。有很长一段时间，我的情绪非常的低沉，我无法从悲伤中走出来，甚至想过自杀。有一个周末，我们系开研讨会，我一晃神摔到了地上，是周洛第一个冲上来。他背着我，把我送到了医院。所以，流言是从那时候开始的吗？可能吧。周洛这个人非常善良，在那之后，他会时不时的找我吃饭，跟我聊聊天儿。他无非就是怕我一直情绪低迷。那你觉得你们之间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？亦师亦友。他总是这么仗义，不计后果吗？周洛最大的弱点，就是他容易情绪化。他认准的事不懂得转圈儿，他就喜欢硬碰硬。世俗的那些标准啊，人情的那些套路，他是肯定不会理的。有的事情啊，是需要付出代价的。所以当初校领导一出面，我就立刻答应了离职。我瞒着他，就是怕他冲动。不知道是怎么传到他耳朵里的。那你觉得是有人故意而为之？无从查证，也许是我太多疑了。周洛太冲动了，如果他能低头跟张副主任道个歉就好了。我当时能做的就是多方活动，但我还是没能保住周洛的学籍，只争取到一个并退。其实我跟周洛的相处，不是他们所说的男女情感。周洛这个人干净，有正义感。他被开除，承受了太大的委屈了。杨老师，那你觉得周洛会因为他的善良、简单，或者是冲动情绪化，而被人利用吗？我没法替你做任何判断。
但如果周洛说是他自己亲眼所见，那我相信一定是事实的本身。回家吗？帮要不要放车上？去哪了？上海。出差？去调查一些旁支细节。哪有旁支细节要费这么大事？有时候，一个小小的细节能影响案件的整个判定。那你查出什么了吗？你愿意跟我说说吗？你从大学并退的事情？你不是很有查过了吗？我想要一个你亲口说出来的答案。我说了你会信吗？在这个世界上，有一类事情，永远没有一个所谓真实的答案，真实只存在于当事人心中，都是忽悠。刘勋那爸的尸体找到了，在郊区的一片野湖里发现的。哪天？不知道。是自杀还是谋杀？我爸什么都不肯说，但我猜，徐毅。干嘛呀，梁老师？听到铃声吗？我们学习三角函数模型的基本应用。什么是三角函数模型？好，开课。你们三个留一下，跟你们了解点情况。朱洛，你可以回去了。走吧。陈斌，我想上个洗手间。
华山补习班挺有名的，我听说竞争也很激烈，看你们这气氛也挺压抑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还行，主要是我想考警校。哦，我答应你的补习书呢，我已经帮你选好了，等寄过来以后会拿给你。谢了哥。小冰冰，那你呢？我肯定考不上，我就混完今年就行了。周洛呢？你们同学会怎么看他？他一个学霸，在我们这样一个复读班里，肯定算个异类啊。但对于我们来说，他就是我们的好朋友。哥，有什么就直说呗。没事儿，就是跟你们闲聊。你们觉得周洛他的性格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没了。聪明、善良、真诚、仗义。你们觉得周洛在平时生活中会不会是一个冲动的人？男人嘛，冲动点我觉得很正常。那为了一个女人被打住院了，这事你会做吗？我会。如果要是梦被欺负了，我肯定第一个就上去。那周洛跟南雅是这样的关系吗？南雅和周洛就是普通的姐姐和弟弟。周洛见义勇为，他保护一个弱者不应该吗？对啊。这南雅确实挺可怜的。那周洛肯定是特别的想要去保护和帮助他。他也不是主动，就是碰巧了。既然你们几个都这么熟，那周洛有没有跟你说过他从上海退学的真正原因？我俩是兄弟，这种事情我当然知道啊。他是怎么跟你说的？这是他和我们之间的秘密，我们答应好了不告诉任何人的。对啊，这是秘密。我们兄弟之间。行，那我就默认为我们了解的是一致的。那你觉得周洛会去喜欢一个比自己年龄大的女人吗？比如说是南雅。怎么可能啊，哥？开玩笑的吧？对，他和南雅不是你想的呀。对呀。你这么确定？因为他喜欢的人是我，我才是他的女朋友。他们俩好像都不知道这件事情啊。对，他俩是不知道，因为我俩说好了，这件事情不跟任何人说，主要是不想让父母知道，所以才没告诉他们。我俩是要一起考到北京去的。你怀疑周洛跟南雅，简直太荒谬了，他们根本就不熟。不熟。他为他打过架，住过院，看过孩子，还是他案子的唯一目击证人。他们有着相同的阅读品味，有着朝夕相处的时间，甚至都住得那么近。你作为一个女朋友，难道没有注意到吗？这根本什么都不算。就连千禧夜这么重要的时候，你都不知道他去哪里了，甚至都没有找到他，这也不算什么。因为那天晚上我们一直都在一起。在周洛离开江边之前，你们确实在一起，但是那天晚上周洛有1个多小时的时间不知去向，而这恰恰就是跨越1000年的时候，你也不介意吗？因为那1个多小时，我们也都在一起。但是在之前问询的时候，你说你并没有找到他。我不想让别人知道。知道什么？我们在一起。这需要隐瞒吗？需要。为什么？
做的那种事儿。什么事？就是男女之间会做的那种事儿。我不想让父母知道，所以我才谎称说那天我根本就没有找到他。那又是什么，让你觉得有必要将这件事情说出来？因为你一直在逼我们，我不想让你再伤害周洛了。你放心，我会替你保密。今天我们之间的谈话，我不会跟任何一个人提起。